山只在我梦里。祖国已多年未清净，可是不管怎样也改变不了我的中国心。洋装虽然穿在身，我心依然是中国心。七叔，我真是服了，啤酒加烧烤，日子越过越好，美香一家三口明天就到家了，您知道了吧？我下午才知道的，为国打工23年，不容易啊，熊生能有几个23年？说的是呀，随着祖国越来越强大，好消息是接二连三，相信我们的功勋都会陆陆续续的回归祖国的。一定会的，小花呀，婚姻仪式你离成都机场比较近，麻烦你多费点心了，所有的费用我七仔包圆了，你出力我出钱，七叔办事就一个字，敞亮。七叔您就把心放肚子里吧，小花办事就一个字，靠谱。喝酒吃完了，我们去直播间看美香一家三口回国的风采。